黄金很好，对个人如此，对一个国家的黄金储备来说更重要。黄金该藏哪儿呢？国际金融报说60多个国家把部分或者大部分的黄金储备都藏在了纽约美联储的地下金库里。藏在美国安全吗？不好说。这是美联储银行吧？把黄金存你们家安全不？你看你说啥？俺是美国，放俺这儿还能不安全？俺这24小时监控，电梯入库保安3班倒。别听他扯了，俺们已经整到金库里面去了。哎呀妈呀，这是真的吗？美国银行不会拿这老些砖头冒充黄金忽悠全世界吧？严肃点，我们打劫呢，赶紧的叫专车过来把金砖拉走。你说人家客户要知道黄金出事了，啥心情啊？我哪知道啊，问美国去。各国都有金库，为什么还要把金子存在美国呢？这是因为布雷顿森林货币体系的确立。二战后，美国利用自己的优势让美元跟黄金挂钩，各国货币再与美元挂钩，于是纽约就成了全球黄金交易中心。虽然后来这个货币体系崩溃了，但是黄金运输储存太麻烦，各国干脆把黄金就存在美国了。半个世纪过去了，尤其是金融危机之后，各国央行开始大量印钞，货币贬值成为趋势，黄金储备成了硬通货，很多国家都想起了那些年我们存在美国的黄金。这其中德国就有1536吨黄金存在美国金库里，最近要求检查寄存的黄金，但是美国毫不犹豫地给予了拒绝，理由是你们查看的话可能会对金库造成安全隐患。想看自己的黄金竟然能被拒绝，德国审计部门怒火攻心，呼吁德国央行定期地检查这些金条的真实性、成色、重量以及是否被妥善保管。德国央行也说计划未来3年每年从美联储抽出50吨黄金运回来自己看看。中国的黄金储备是否也需要运回国内呢？这个跟中国之间的影响啊有，但还不算是最大的。如果说万一受损的话，最主要是黄金跟美债之间的关系。现在因为中国是美债的持有大国，如果说黄金一旦真的出现问题的话，那么美元的包括美债的它的信用支撑就会不存在，这个对于持有美债的人是不利的。那么最重要的是像中国、日本这样的国家。好在第一段片子只是电影啊，不过不知道各国央行的行长看了第一次看那个电影的时候心里怎么想。大家都把黄金放美国了，那么美国又把黄金到底放哪儿呢？我们带大家一探究竟。在美国的肯塔基州有一个叫诺克斯堡的小镇，与别的美国城镇不同的是，这里遍布着高压电网和游人远离的警示标志。在这栋由钢筋混凝土浇筑的两层灰色堡垒的地底，一道重达24吨的安全门后，深锁着美国政府所拥有的8000多吨黄金储备中的绝大部分。从1940年，诺克斯堡开始修建的那一天起，这里就长期驻扎着美国国防力量最精锐的部队，300多辆坦克和10000多名士兵常年守卫着这里。对于绝大多数美国人而言，诺克斯堡都是一个极其陌生而无比神秘的地方。